屏东看海美术馆今年的特展《华丽的绽放》正式开展，市府除了特地邀请两位日本女性艺术家带来作品之外，在展厅空间还打造了高达6公尺的滩石兔，相当吸睛。展期将一路到7月底，屏东县长周春敏也亲自到场，欢迎大家前来欣赏。县长周春敏手拿放大版艺术书籍，翻开来，蝴蝶飞舞，惊艳众人。女性艺术家的美学之旅正式开展。亲自来到屏东的看海美术馆，因为今年县府特地邀请两位日本女性艺术家带来作品，其中一个高达6公尺的滩石兔更是吸睛。超乎大家想象的滩石兔，有很多很多的想象。我想来到这边，艺术无所不能。整件作品粉粉亮亮，县长周春敏先替大家开箱。今年在馆内首档特展《华丽的绽放》卷起普普新浪潮，作品风格除了结合在地风情，传递女性追求自我实现的意念，更想通过艺术表达关注文化及社会议题。其中，日本新普普艺术家阿部友佳带来16幅原画作品，以兔子为外形探索人类欲望，而大冢麻子则是以几何美学创作，独具风格。我准备了一个属于跟这个环境连接的作品，主题叫做《风中找到一首诗》。台湾で初の個展をさせていただけることとても光栄に思います。华丽的绽放在29号正式登场，展出将一路到7月底。这回不同风格展出来到台湾最南端，也再度突破大众对国境之南的印象。记者苏淑伟，屏东报道。